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用苹果、红枣、枸杞做的美容养颜的甜汤，跟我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咱们先把苹果用清水冲洗干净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咱们把红枣也用清水清洗一下，红枣的表皮没有这么光滑，那么清洗的时候把它有褶皱的地方稍微用清水多冲一下。清洗干净以后，咱们把它放一旁控水备用。枸杞咱们也稍微把它用清水冲洗一下，清洗的时间不要过长，否则会导致枸杞营养流失。洗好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咱们把苹果先切成2半，然后再把它切一下。接着咱们把苹果核去掉，咱们这个苹果是煮着吃的，所以苹果皮咱们不用削掉，因为咱们这个苹果皮中含有的黄酮类、多糖类等营养成分都非常丰富。接下来咱们把苹果切成小块。苹果是咱们生活中最常见的水果之一，有一天一苹果疾病远离我的说法，可见它的营养价值很丰富的。苹果的营养成分很全面，每天吃一点苹果能帮助我们增强免疫力。苹果还有活水之称，有利于皮肤润滑柔嫩等作用。切好之后，咱们把苹果放入一个装有清水的盆里面，再加入少许盐，把它和匀，防止苹果氧化变色。接下来咱们把红枣也处理一下，红枣去核留肉。红枣里面的维生素含量很全，具有天然维生素丸的美誉，具有滋阴补阳、补血、养血安神等作用。整个的红枣太大，把它切成小一点的块，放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咱们再准备2块红糖，食材都准备好以后，咱们往锅里加一些清水，想多喝一些汤的可以多加一些。接着咱们把红枣先放进去煮5分钟，5分钟以后咱们把苹果加进去，枸杞也加进去，用勺子搅拌一下，再把2块红糖也加进去，用勺子搅拌一下，把红糖化开，再煮10分钟。现在时间到了，揭开锅盖就能闻到浓浓的香味。现在红枣已经煮得很软烂了，这会儿咱们就可以把它盛到碗里面，凉一会儿就可以喝了。咱们这3种食材煮出来的甜汤可谓清甜爽口，还具有益胃养心、润肺健脾、清肝明目等作用。这还是一碗非常好的美容养颜汤，尤其适合爱美的女性朋友。作为男朋友或者老公，给身边的另一半做一碗也是暖心又暖胃的。如果喜欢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